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3月27 AM 新闻，我是嘉豪。中国国台办昨推出台独拍手举报专栏，要公布头一批名单，包含内政部长刘世芳、民进党立委吴思瑶、辛碧阳、孟庆、北京万南龙等人拢在内，而且要3名北检的检察官。陆委会就警示讲，这中共唔若想要干涉政治，也想要干涉着司法，这也凸显着这中共对待渗透统战的严重性。中国国台办官方网站2日早起才宣布设立台独打手举报专栏，暗时就公布头一批名单，包括内政部长刘世芳、民进党立委吴思瑶、辛碧阳、甲黄捷、联电创办人周兴成、网络红人北京、万南龙、甲起科医师苏淑华等人。一定是因为我做对了很多事，我说对了很多话，我说出中共不敢面对的真相。中国再把我封10个黑名单。我嘛无得惊。假做政治人物，互中国列做黑名单，吴思瑶家己做手办来庆祝。不过，这届连赛台北地检署的检察官林达、林俊彦、甲林俊廷嘛拢伫名单内底。陆委会警示，中国捏造对台湾横图管理的假现象，唔若干预政治，嘛想要干预司法。现在扩大到恫吓民间人士、一般网红，还有检察官。那我们认为这是对台湾内政的全面滋扰啊！它不但要干预台湾的政治，还要干预台湾的司法。这不但凸显中共对台湾渗透统战的严重性啊，那也证明台湾确实有必要在各方面全面防范。中国对台湾除了文攻武吓嘛无停歇。在美国联邦参议院外交委员会听证会担任主席的共和党议员李克，伊讲台湾面对中国的威胁，各项预算都要持续增加。In Taiwan, double-digit defense spending increases must continue, given the threat it faces across the Taiwan Strait. Taiwan is spending 2.5% of GDP, but they're also spending a lot that is not accounted for in defense when it comes to national resiliency, on energy, on communications, on civil defense. So perhaps they should be getting more credit. 在川普的第一任期做国防部印太安全事务助理部长的4岁侯认为讲，袂当干来看小目的数字。伊讲应该认可台湾伫咧防卫阵线等等方面投入资源，而且建议美军持续协助训练台湾的军队，帮助台湾推进应用无人科技来维持阻挡入侵的力头。记者综合报道。拜一路的国文老师邱桂枝因为接受中国采访质疑赖总统的言论，甚至上课时阵讲政治，互学校约谈。台北市教育局回应讲，经过查证了后，邱老师无违反教育中立。另外，同款引起争议的，还有一台北市政府的发言人李正坚，伊因过伫咧中国读册时阵，捌发表亲中言论，叫互民进党机关要求爱检讨。我的母亲跟我变成敌对，我觉得我怎么面对祖先？赖清德要不要去面对他的祖先？我真是想问，那良心何在？北一路的国文老师胡桂枝顶一日接受中国央视的采访，伊质疑总统赖清德甲中国定调措施境外敌对势力，安尼互伫中国有亲人的台湾人是要安怎才好？这个言论去互民众检举，而且质疑胡桂枝伫咧上课的时阵违反教育中立。北一路2号收到教育部的通知，要求来处理。胡桂枝嘛证实，北一路的校长有甲伊约谈。我在想，什么叫做教育中立呢？那我教的是国文，那我在上课的时候讲中国传统文学的美好，这个跟所谓的教育中不中立，这个我觉得到底有什么抵触？我从来没有在，比方说竞选期间替某政党在拉票。经北一女校方查证回复，并没有学生反映老师在课堂上违反教育中立，也没有在校内违反教育中立之情事。教育局尊重教师专业自主权及言论自由。同款引起争议的，还有台北市府顶一日宣布小类个改组，先做发言人的李正宪，去用表出伫咧中国读册时阵受访的时阵表示，台湾有恶意，不过中国真友善。去天安门广场看升旗感受爱国的情操等等的言论引起争议。李正轩这样子的国家认同，适合担任台北市的发言人吗？关于有心人士考古过度解读我个人数年前在中国大陆读书实习的经历，相信社会大众都不乐见有新人士的双重标准。李正宪嘛强调讲，对市府最近受到两化相关议题攻击，市府的立场一直拢是徛伫自由民主甲法治的精神，而且台湾的少年人拢对家己的民主甲自由有信心，交流本身更较会当凸显多元包容的价值。公司新闻台北报道。
行政院长杜永泰今仔日伫议会表示，教育部最近召开管制中国学生读台湾关键核心技术项目的下部会讨论会议，请各部会进行清点。有大学教授指出讲，学校会遵照教育部的指示，不过国内摕学位的中国学生已经无啊，研究所以上也真少。但是这个教授也伫咧烦恼讲，目前交流的物件，惊以后会互认定做是关键技术。中国学卫生2023年8月清零，教育部长陈英尧去年上任的时阵表示，希望两岸伫平等尊严的前提，学卫生会当恢复。不过到目前为止无进展。教育部最近是因为行政院有指示要召开管制学生修读咱国国家关键核心技术的项目跨部会演上会议。主要呢就是包括国防的相关科技，还有各部会有关台湾产业竞争力的关键技术。掌握关键核心技术的部会，爱确实提步，以利后续管控，有效确保国家安全。但是核心技术是不是包含5大新的产业？倒一寡科系属有国家关键核心技术。行政院表示，有整体内容会搁做说明。有大学教授是讲，为教育的层面来看，那是为技术面定义关键核心技术会真看。电机系的有一些 IC 的设计的课程，台积电的合作，比如说跟中科院，或是跟军备局类似这种攻防的计划。那当然，它的技术层面就会比较属于台湾的一些关键技术。也有大学教授讲，学校会依照教育部指示，按国无学位的中国学生、硕士普修生会愈来愈少，未来恐惊清零无真大影响。搁再讲，大学做学理研究，中国学生囡仔学的物件拢真基础。入生来台湾，那也是学理，那他有办法本事从1变成100，那才是他的本事。可是以学校端的话，所有的东西都很 fundamental。交换生的目前还有，政府不希望学校去做太多的交流，尤其对一部分的关键技术是会关心的话，那学校当然会在交流上面的话会放慢脚步。教授讲，烦恼即马交流，未来会互人认定是关键核心技术。学校会较保守，唔敢做任何措施，两岸学术交流会更较限制缩减。记者采访报道。光电108案烧到这国军营区内面去啊！这彰化地检署去年底伫北部、中部超34大，发现讲有现役替军人牵涉案件，经过4个月侦查终结，甲有2名这有公务人员身份的2名雇员、2名现役的军事官，甲中人光电业者等6个人提起公诉。空军司令部也讲会尽全力配合调查。国军爆发第一件光电弊案，去年12月，中华地检署侦办空军第3联队营区光电标组贪渎案，27侦查终结，对现任的军事官、军职雇员、中人和光电业者等6个人，就涉嫌贪污治罪条例提起公诉。营区光电标注案绿能贪渎案件，经侦查终结，以行收贿及图利等罪嫌，对现任军事官及军职雇员、掮客及光电业者等6人提起公诉。检方表示讲，谢库和谢爷的中校退伍了后，登去做雇员，和现役谢陈的士官长谢带少校4个人办理营区光电标组案，认为讲这历练产业的利润是真高，想要利用职权和承办业务的机会，谢陈的中人做白手套，向谢黄的历练厂商收乌钱护航。4个人拢有公务人员的身份，拢总收不正利益差不多200万，佮接受查某陪酒和性交态13摆。其中涉案叶姓公务员等3人，因情节严重，分别求处8至9年有期徒刑，并申请宣告褫夺公权，没收犯罪所得。检方对谢爷的雇员和谢陈的中人求处9年的有期徒刑，谢陈的士官长是求刑8年。空军司令部是回应讲，积极配合检警调的侦办，后壁会检讨和动发，绝对袂凊彩放过。另外，谢爷的雇员还有另外一案涉犯国家安全法，最近获台中高分检起诉。不过，台中高分检针对相关案情是无愿意加讲。记者综合报道。继续来关心这台中省长中医加救福中医呢，这5年前使用这禁药注射加这烟弹，造成38人严重毒。一审判这省长负责人，也个这救福的医师加药商6年到7年6个月。今仔日2审宣判，该判4年2个月到6年，专案也会当上诉。
台中省动中医救护中医诊所2020年发生违法使用烟弹注射的中毒事件，造成38个人烟中毒，包括台中市前议长张丰年一家伙仔拢受害。台中地院去年1审以药事法重判省动负责人吕志玲。救护医师洪章宏甲中药商欧国良6年至7年6月不等，台中高分院27号2审改判4年2月至6年不等，专案有缘会当上诉，被害人家属尊重法院的判决。我一部分的患者他已经死亡了，过世了，所以呢，我现在没有心力再去面对这个法律的问题，法律该怎么判就怎么判。2审的法官认为。1审以看诊的数量来论罪，应该改为看诊的人数，而且考量吕志玲向部分被害人赔偿调解，因此改变判刑。目前吕志玲已经支付19名被害者部分的赔偿金，表达有意和解，向法官请求缓刑。不过，也有受害者认为看不到诚意，无愿意和解。谈和解的事项，应该大家都要有一个诚意在先呐。那就目前事情发生到现在这么多年，老实讲，我看不到他的诚意啦，嘴巴上都说是有啦。所以，我们所谓的坚决不和解，是对于他的态度上无法接受啦。为受害者进行团体诉讼的消基会表示，2审法官有缘维持刑事有罪判决，希望会当影响到民事判决责任的认定，聚焦伫咧赔偿的数额，赶紧还予受害者公道。另外，是毋是会搁上诉，律师会再搁甲受害者讨论。公司新闻台中报道。国科会选定国家火箭发射场是伫咧屏东满洲的江坪村。屏东县政府表示，讲这宝丹乡已经有区间的火箭发射场啊，希望会当形成产业供应链，未来也会当提供附近国家，变作是一个火箭机场的概念。来到屏东满洲乡九坪村召开公听会，去年国科会公告2大国家火箭场候选地址，一个是台东的南田，另外一个是屏东九坪。经过4届审查，最后选择了屏东县满洲乡的九坪村。国家太空中心捌定的2年前进行日轨火箭验证测试，未来国家火箭场就是要发射日轨火箭。太空产业即将要进驻在屏东科学园区及科技产业园区，那未来也会形成一个产业的供应链。国家火箭场未来会发射日轨火箭，未来也会提供附近国家若准有发射卫星的需求，就背书是火箭机场的概念。也若旭海村是科建火箭发射场，提供学术研究用途，也个未来航太人才培育。国家太空中心是真欢喜，安尼互相斗帮助，会当互人才对学术界就接起来啊。涉及在满洲乡，甚至于年轻一代的，从就读于国中、高中以上，成绩可以的话，就由那个火箭公司来培训，而后就到这个地方服务。台中逢甲大学2届拢伫咧屏东旭海发射科建火箭，计划主持人是认为，2个场地若相比九坪村的土地是较大较理想。目前发射科建火箭拢是伫咧旭海村，因也尊重国家火箭发射场选地点的决定。公司新闻综合报道。台北捷运的淡水线技线行早起有一台列车出现车门警讯，航空中心赶紧安排旅客搬车，落尾营运是正常啊。那目前呢，这捷运公司是有推出 AI 侦测系统，若准车厢内面的旅客行为异常，影响到安全，这 AI 呢就随来侦测而且通报。警报声大响，透过车厢的点样机 AI 侦测和判断旅客暴力攻击的状况，马上通报示警，这是无期的冲突画面。北捷甲科技业者共同打造的第一个 AI 收费列车正式上线，透过人工智慧技术，模拟10多种车厢内异常情景，来提高车厢安全。比如说快速移动，那或者是说有对峙的情况，那系统会把它认定为异常状态。那在1秒之内，它画面跟警音都会传到驾驶室的行车专员。在3年前，我们的精准度大概是在85%，那相信我们在这个导入之后，很快的我们就会提升到95% 以上。研发过程透过具体判断来训练 AI 精神侦测能力，除了异常行为，也可能监测人际状况。在列车收绑了后，应加速前航流程，提高作业效率。这 AI 所谓列车敢在淡水信义线咧驶，这到站的显示器也升级，好多客别错过到站信息。突发状况，有些人不知道东西在哪里，怎么样按的话，这样会比较好一点，对乘客比较有保障。弱势者还是很多啊，如果要的话，必须要每一台都要有这种作用，我觉得啦。
甲则表示，所谓列车核心是边缘计算技术，在列车无换硬体设备情形之下，未来继续引进创新科技，因应中小需求来提供服务。公司新闻采访报道。所观众朋友来看国际新闻，讲到美国总统川普有签署命令，讲对这美国时间4月初3开始，入去到美国这个轿车呢，就要加扣25%关税。5月呢，也会对这轿车的进口零件扣关税。针对这款的做法呢，日本无排除要用反制措施来应对。那加拿大是认为讲，这是对其他国家上界直接攻击。欧盟也表示遗憾，也讲会和美国协商找出解决的方案。托雷雷伫总统令面顶签家己的名，美国总统川普伫当地日签总统令，要为美国4月初3的观点开始，对外国进口的汽车加扣25%关税，等于汽车加卡车的关税会增加到27.5%加50%。当时阵上紧卖伫5月，对进口的汽車主要零件加扣25%關稅。I think ultimately we could probably anywhere from $600 billion to $1 trillion will be taken in over the relatively short-term period, meaning a year from now. 因为美国一般的汽车外口进口，美国国内组装的车辆，毛将近60%的零件是位于墨西哥、日本、南韩、加拿大、加德国这些国家供应。川普认为这当刺激美国汽车行业的成长，甲就业投资市场。嘛表示这个政策会是永久的。川普的新命令嘛引发各国反弹。日本首相石破茂表示会尽力争取，卖对日本加扣25%关税，也毋过嘛无排除采取包括反制措施等等所有选项来应对。適切な対応を考えていかねばなりません。あらゆる選択肢というものは当然検討の対象となるものでございます。アメリカに対して日本は相当の投資を行い、相当の雇用を生み出している。汽車占日本对美国所出口的28.3%，是所有产品内底上悬的。汽车产业嘛占日本 GDP 的3%。日本市调研究机构野村综合研究所评估，但是日本嘛爱加纳25%关税，经济成长有可能减少0.2%，可能让日本的经济陷入危机。而且日本甲南韩主要汽车制造商的股价嘛拢落败。德国汽车工业协会是发布声明，认为这是对用自由甲规则做基础的全球贸易体系发出致命的信号，有可能会加速下大西洋的贸易问题。加拿大总理卡尼嘛讲，这是对加拿大的直接攻击，会建议对策来回应。欧盟执委会主席冯德莱恩除了表示遗憾，会继续寻求甲美国协商解决的方案，卖评估政策实施的影响程度来确保欧盟的利益。另外，对于川普的关税政策，外界认为美国车商特斯拉有可能是上大的得利者，因为特斯拉伫美国销售所有汽车拢是伫加州甲德州工厂生产。也毋过，川普否认，表示特斯拉执行长马斯克并无对汽车的关税提出建议。公司新闻台是同朋友。美国政府的对顶关税特别来施行，有风声讲台湾放伫做是垃圾15国其中的一国。外界预测讲台湾受影响的就是这轿车零组件，也有农产品等等。财政部长曾翠芬今仔日就表示讲，台湾去年对美国轿车出口金额是新台币31亿，也那99%是越野沙坡车。不过经济部也讲呢，这沙坡车无伫咧美国扣税名单内。4月初2，美国会公布对顶关税内容。有专家预估，台湾头一个受到冲击的产业，可能是汽车零件或者是农产品。财政部长曾翠芬表示，台湾去年外销去美国的汽车金额差不多台币31亿，有99%拢是排气量1000cc 以下越野沙坡车。立委关注这敢是嘛会纳入去关税的范围？如果被列入的话，汽车跟农产品的影响会很大。最主要是因为台美的汽车的关税是有差距的，出口美国的是沙滩车，并没有在这一次昨天川普政府公布的这个汽车的这个名单。好，那我们只有降税自保吗？我们并没有出口整车到美国，是我们没有这个能力。我们最主要是零组件的业者。没错。那零组件的业者呢？因为全球布局的关系，已经有些呢是到了墨西哥设厂。经济部表示，之前有去美国了解美国总统川普新政策确定的内容，有甲智库的学者，也有美国经贸官员见面。中央银行表示，因为美国对台湾资通甲视听等等高科技的产品需求有变较侪，致使美国为台湾进口的国际贸易超过销予台湾的，而且愈差愈侪。以去年的数据来看，
美国为中国进口的输入业入超是2954亿的美金，过来是墨西哥、越南、爱尔兰甲德国。台湾是提升做对美国第6大入超的来源，金额是739亿的美金。有绿营的立委提出讲，为着平衡台美贸易的逆差，应该持续为美国进口物件。不过，蓝营的立委烦恼讲，万不利台湾若因为甲美国贸易的量较大，红列做是垃圾15国，安尼敢是应该甲 WTO 提出申诉？假使我们真的被列为肮脏15国，我们会不会跟其他14个国家跟 WTO 申诉？我们现在不排除。就是我们需要去评估4月2号我们所看到的这个关税的结果，然后我们才会通盘的去思考。因为美国要安怎扣对顶关税，到今也无清楚。不过财政部表示，会持续关注关税对汽车产业的影响，嘛会提出协助的措施。记者综合报道。来看这川政府掠国际学生的行动，目前上届新的受害者是满洲塔夫茨大学一位土耳其的博士生。当地政府是指控伊参加支持哈马斯活动，已经取消伊的学生签证啊。另外，在哥伦比亚大学也有一名韩国学生，被指控类似的罪名，也该撤销伊的绿卡。不过，移民局甲伊掠起来赶出境进前呢，联邦法官已经下令袂当共掠。监视器画面显示，穿白外套的土耳其的女学生奥兹图克，2月尾当咧出国的时阵，去互6个移民局官员中途拿查。奥兹图克去互行来行动行到大声化，对方随甲伊的手机也没收，搁加扣起来压走。今年30岁的奥兹图克是马州塔夫茨大学的博士生，去年捌伫校园刊物写文，呼吁学校对以下战争表明立场，支持抗议学生所提出的承认巴勒斯坦面临种族灭绝等诉求。当局指控伊伫做支持哈马斯的活动，所以甲伊逮捕并取消学生签证。不过，这个做法虽引起民众的不满，有大量抗议人士行上萨默维尔街头表达声援。The ICE team, whatever they're doing, it's really just one step away from fascism. Actually, it's not even a step away. It is full-blown fascist intimidation. 伫这当时，哥伦比亚大学一个韩裔女学生丁文书嘛面临类似的遭遇。丁文书7岁时阵来美国，已经有得到绿卡，有合法永久居留权。不过，伊进前参加挺巴勒斯坦校园示威，国土安全部指控伊支持哈马斯，已经真侪届派员上门要甲逮捕，按算甲伊赶出境。丁文书为这件代志控告政府打压言论甲示威的自由。拜二联邦法官裁定，政府有危险的顾虑，暂时袂使逮捕丁文书。 No matter who you are in the United States, you have a constitutional right under the First Amendment, whether you're a citizen, a permanent resident like Ms. Chung, a visa holder, or even an undocumented person. You have a First Amendment right to speak your mind. You have a Fifth Amendment right to due process that also applies to all persons. 丁文书目前也是真自由，毋过为3月到达，当局已经先后逮捕哥伦比亚大学前博士生哈里尔、乔治城大学研究员印度裔的巴达尔汉苏里，这2人本来就已经有绿卡。另外一个高大印度裔学生囡仔斯里尼瓦桑是去人吊销签证了后，已经离开美国。公司新闻詹维敏编译。前民众党主席郭文哲因为牵涉到金华城顶案件，目前人等咧看守所。伊的太太陈培基下晡开记者会表示讲，这郭文哲呢目前放疗有血人真艰苦，有住院治疗的需求。那台北看守所是表示讲，当初出国就医经过病院的评估，等来到看守所继续照护，恢复状况是真好的。那郭文哲的律师团下晡也来到地方法院上证纸，声称郭文哲拒保停止羁押。 止痛跟麻醉的一个解痉挛的那个，其实他都已经吃到最高剂量了，他没有办法缓解他的症状。话讲到后天，民众党前主席郭文哲的家后陈培基下晡召开记者会指出，郭文哲伫台北看守所持续血热，一直真痛痛，也佫会吐的现象，真有可能是急性腰子损伤，而且北所医疗量能有限，要委托律师赶紧提出申请，协助就医，避免延误，致使病情恶化。我的结论就是，我的先生现在的情况就是很不好，他是一个蛮能够忍耐的人，结果到今天他会跟我讲说。 请律师转告我，妹去在台北医院去帮他申请他的病历，因为他对他的那个腰痛没有办法忍受。左边的肾脏有结石，癌症会出血，是不是？最怕的就是怕这个主动脉剥离，
我是科比的老师，我义不容辞，我愿意担任他的召集人来照顾他。谢延尧分析，郭文铁腰酸背痛的状况变严重，有当时也佫会牵到倒边的脚旁，同时伊有心脏病、心律不正的病史，有倒边腰子结石、倒边腰子癌、主动脉剥离、糟蹋倒边腰子动脉出口这个疾病的可能性。不过，北嫂回应当初郭文铁出外就医，经过病院评估了后，回扫进行后续照护事项，而且恢复状况良好。截至今27日下午，科员恢复状况良好，未有外界所传之症状。本所后续将密切注意其身体状态，恪遵专业医嘱，及时提供其所需之医疗资源。民众党回应，3月2日，郭文铁早经由律见，甲律师讲身体真无爽快，请等袂期赶紧替伊申请病历。郭文铁律师团27日下晡也已经向北院递状，申请郭文铁寄保停止羁押。记者综合报道。讲到今仔日全台湾温度拢超过30度，尤其是这台东的太麻里有到37度之。不过气象署也要提醒讲，好天就要结束啊。拜五开始呢，受到锋面影响，台湾会开始落雨。也若拜六礼拜，全台湾的温度会降到14至16度。民众带狗来野餐，倒伫涂骹享受日头光。拜四各地高温有30度至34度。气象署拜四针对台东县发布柑仔式的灯号，新北、屏东发布黄色的高温灯号。其中上高温出现伫咧台东的太麻里，有到37.2度。不过气象署提醒拜五特别变天啊，到时全台大降温，尤其是拜六礼拜天气会上湿冷。最冷的时候大概是在29号、30号这2天。预估呢，北部、东北部最低温度大概只有14、15度，那其他地区也只有16到18度左右。气象署表示，唔来大降温，水汽嘛变多，拜五开始北部、东半部会开始落雨，而且会落到清明，尤其是拜六暗到后礼拜一这段时间，雨水上高。若是北部、东半部会落大水雨，中部嘛闪大雨。周六晚上开始到周一这段时间，除了东北季风之外呢，要特别注意有华南雨区东移的关系，所以各地的这个雨水汽是特别多。气象署也提醒拜五会出现6级的强阵风，拜六礼拜3500公尺以上的关山也是有机会落雪，要特别注意温差的变化。记者陈阿选、柯敏哲台北报道。后礼拜就是清明啊，这陪伴民众是愈来愈多。伫咧新竹大坪顶连骨台路边，着人乱弹红包落啊，造成环境的问题。遮侪人拢讲去陪伴的时阵，若准用这红包落啊，滴一寡盐米放伫咧身躯顶，就会当辟邪。不过有专家是认为讲，无必要安尼生做，也若乱弹同款会防法子。红包落啊，互人乌白弹伫涂骹，若路边有，边仔树仔骹嘛有。清明节伫要到啊，陪伴的人愈来愈多。伫新竹大坪顶灵骨塔附近，最近出现大量互人乌白弹现杀的红包落啊。对环境不好，整路都是很难看啊。有人讲陪伴的时，身躯爱早底盐，也是比红包来避邪。要走则甲红包弹掉，代表气歹运的意思。不过民俗专家讲，其实唔免安尼，若无法度避邪，佮对祖先无礼。多千起嘛无礼貌的做法，因为一般民间如果遇到有煞气，才会除阴除煞，才会用盐米顺宗追源，敬老尊贤，所以非常忌讳带着盐米去到坟墓去绕福坛。如果需要盐米洒净是回到家之前，你可以在自己的身上撒盐米来除秽除净的意思。亲像红包落啊，伫涂骹满世界，新竹市环保局表示，民众乌白弹粪扫抓到也会接罚单，罚1000到6000块。清明祭祖扫墓期间，请维护环境整洁，避免乱丢垃圾、烟蒂等。依据《废弃物清理法》第27条第2款的规定，违者将处新台币1200元至6000元罚款。环保局表示，最近针对附近路段，除了安排清洁队加强摒扫以外，也派人到现场加强巡逻，也呼吁去陪伴的民众，这会维护环境的清气。记者杜君和新竹报道。清明时阵爱食啥物呢？有的人是食润饼，亲像阮兜是食草仔粿。讲到这清明前后卖润饼，或者是润饼配店家，大家是拢无用试试。不过，伫咧台湾各地头食润饼的时间，抑个方式是无啥共款的，带观众朋友做回来了解。
用米粉、水甲盐拿出来米粉册啊，抹伫炉仔顶1时的时间，一领润饼皮就做好啊。即单伫清明节前后才有咧卖的润饼皮店啊，是在地40年的老大。头家讲，润饼皮要好搞，大细、厚度拢爱准则好势。阮咧切的时阵爱甲挤落去，挤落去就种就是控制的厚薄度啊。今日拍折起来的时阵，伊较 Q。所以伊台杀出来时阵，拢是整个很圆，就控制咱甲咱的面是拄好变大张。一张润饼皮会当变化出一种口味，无共食法的润饼糕，有人是买价食，有人是清明咧搞润饼。食食作家陈静怡表示，为润饼糕嘛当看出台湾移民文化混食。在南部是拢是清明节即个前后咧食的，若是台湾北部买价的时阵咧食这润饼。所以讲，咱食润饼的习惯嘛是会当翻转去看即个原乡伊是安怎来食的。像东安伊是伫旧历的2月初2、3月初3甲冬节，这3天因咧食润饼。像福州为立春一直食到热天，所以包的是这个道菜。作家陈静怡表示，润饼糕对移民的脚步传到台湾甲其他的东南亚国家。润饼糕也伫台湾乐土定根，除了到菜色、到肉，嘛有包乌鱼子、红地豆，甚至佫有到土豆腐甲冰的食法，发展台湾味的润饼糕。记者杨淑晴综合报道。来看这林试所含生态研究人员对2023年开始去爬树测量，发现到这台湾山大安溪倚天剑已经有84.1公尺悬啊，是台湾上界大丛的树啊。这林试所也邀请到这澳洲的专家来替这树啊翕相做记录。了解不种的大安溪行无好行的山路，林试所甲生态研究人员今年3月18到25，搁一届去台湾上悬的树啊，84.1公尺悬的大安溪倚天剑。澳洲专家 Stephen Pierce 嘛伫内底，亲身来为台湾上悬的树啊翕相。Used to set the line from the cliff all the way over into the tree, so we can install the camera system that raises and lowers to take the photos. Stephen Pierce 伫澳洲的摄影团队 The Tree Project 去过纽西兰、澳洲的珍贵树啊，得到真侪奖，伫咧各大美术馆展出。即届虽然敢若伊一个人来台湾，也毋过伊强调甲台湾团队合作，用经验保持简单去完成。Very unique in the world that I come from. The conifer, it has this amazing tall trunk that just keeps going. 去世界各地找上悬的树啊记录 ，Pierce 强调希望互大家更加爱树啊，因为真侪人的破坏是无知。而台湾的山林伫咧世界顶头是真特别，有信心7、8月公布大安溪倚天剑的相片时阵，成为台湾的骄傲。公视新闻综合报道。儿童托育服务法草案公听会，这回有收集政府部门、专家学者、家长团体和民间团体宝贵意见，希望找出共识，或者立法程序赶紧来完成，帮助全国还未满2岁幼囡仔抑个家庭提供更加全面、更加有保障的托育服务体系。一回查甫囡仔开互徛家托育任务虐待死亡的案件，引起社会高度重视，儿童保护议题。为着要加强管理，确保囡仔送托育的安全性，卫福部有规划儿童托育服务法草案，拜是有立委招学者、民间团体等共同参与公听会。有妇女团体表示，目前针对任务的管理制度，任务若是违规，只要限期改善，就袂有不良记录，欠缺退场机制。呼吁这部专法内底应当加入违规记点的制度。某一些违规的行为，我们就不要再让它可以限期改善，因为你可以限期改善，那他就永远不会怕。对，所以要改成直接的去裁罚。那第二是说，希望可以有这个违规记点的方式，就是可以让他每次的违规都有关系。另外，为着要保障托育的安全品质，公听会针对徛家托育敢爱装监视器嘛有无共的意见。因为徛家托育是私人空间，若准备整有民团认为恐惊会有隐私的疑虑，但是有受害家属团体认为监视档案对因来讲，上起码是一项重要的证据来源。假使这个就是监视器画面有遗失，或者是有
删除的情况的时候，我们起码可以透过中央就是卫福部这边，那有相关的这个监视器云端的保存的资料，那我们就可以对接下去的案件会有所帮助。教学团体嘛强调，尤其若是身心障碍囡仔，愈无法度用言语好好表达家己是安怎受害的，因希望伫咧专法内底爱增加安全监视器，也有监视档案爱连接线顶保存伫咧中央的资料库。针对这建议，卫福部社家属是回应讲，亲像违规记点制度会考虑的入去处罚。记点的制度可以纳在我们的执法里面来去做讨论。将来我们的调查人员的训练，我想这个是我们中央会来举办的哈，让大家的在调查非法的，应该是说违规的收托的时候，或者是有家长陈情案件，其实我们全国大家的品质是可以比较一致的。卫福部表示，儿童托育服务法拢总受6章77条，也有17部处罚。无论是强化托育安全性改善零母胎児，还是照顾无共需求的囡仔，针对这意见，拢会收集起来做立法规划参考。卫福部嘛表示，草案经过行政院核定了后，打算会伫这会期送入去立法院审查。记者卢尚如、郑准佑台北报道。高雄的大寮有一排连排透天厝，这头前的土地因为这地主过身去互拍卖，新地主讲若准备对伊的土地出资，就要用150万改买。双方沟通是无共识，26暗时呢，地主就派人来到这采这按摩图的护栏，等于是这透天厝要出入就真困难啦。公务局表示讲，这护栏坑的所在已经违法，要求地主限期改善。若做唔改善，上悬会当罚20万，而且会当连续一直改罚。用山鸟啊，将护栏一块一块挡伫这排犯厝出入的大门前。高雄大寮地区这排透天的徛家，去年底雄雄有自称是新地主委托的大师来甲因讲，门前出入道路是私人地，若是要使用，就爱甲因买，拢总21平，要卖450万，互受影响的3户徛家完全无法度接受。哇，第一次开价150万，第二次来协谈的时候是开价100万，一户100万，等于3户要买大概21平多的。要花300万买下来，如果不买的话，他们就是像昨天晚上这种行动，堆高机出现10几个黑衣白衣人出现，你工钱你得要介入嘛，不管最基层的里长，还是讲咱的最弱势的住户，他有能力处理这。当时开始就陆陆续续发生像这款的事件。差不多1个月前。1个月前。啊，甲单呢，拢总算算安尼已经几件。几件？系啊，1、2、3、4件。根据了解，这厝起好上无已经26年，不过出入道路的这块地是私设通路，不是现有的行仔路，因此无符合既有道路的条件。但是针对地主用护栏匝路的做法，公务局表示，这已经违反公务大楼管理条例，相关会当罚20万，而且若唔改善，会当连续处罚。放置纽泽西护栏，经查该放置位置是位于施政通路上。违反《公益大厦管理条例》第16条第2项规定，将韩文限期土地所有权改善。记者现场打电话给地主委托的大师，伊敢若讲一切买卖拢是合法，目前已经无参与这个案件，而且坑护栏的代志嘛，甲伊无关系。厝主表示有拜托议员来协调，双方拢无共识。现在3户厝主也决定要行法院，为家己争取权益。记者柯家族柯朝向高雄场报道。伫咧去年巴黎文化奥运，台湾馆有超过7万人次来参观，来看这台湾伫咧外交的拍拼。这几年法国国会拢有通过支持台湾的国旗和法案。驻法国大使霍培基就表示，这拢是对台湾实际支持。除了经贸科技以外，法国政府对艺术文化也真重视。霍培基是认为，台湾挺好找到更较侪机会和法国来合作。这几年，台湾和法国的关系愈来愈密。唔但法国国会通过国旗支持台湾参与国际组织，佮伫2023年通过7年建军法案，透过立法来捍卫印太地区台湾海峡的和平稳定和自由航行权。现任驻法国代表霍培基表示，这拢是法国对台湾的实践支持，而且伊认为以法国在后面的影响力，台湾若要伫咧国际上发声，法国是真重要的优盘。我相信在未来，在欧洲场域里面，法国会扮演一个最重要的一个领导者。那么在未来很多国际场域里面，都会帮我们台湾做国际上的一个发声，特别在这个地区的印太地区的和平安全上、科技发展上，以及我们医疗卫生上。另外，在地缘政治上，台湾嘛因为俄乌战争的关系受到关注。顶个月，法国总统马克宏特别公开呼吁美国总统川普，面对俄罗斯唔通落软，若无恐惊会互中国掠准有权利侵犯台湾。Toi qui veux que la Chine ne vienne pas contester Taïwan et autres
comment expliquer que la Chine n'a pas le droit d'envahir Taïwan et que la Russie aurait le droit d'envahir l'Ukraine? 何佩芝表示，对这现象，拢通看到法国社会愈来愈关注台湾，伊认为咱两国之间的关系有侵犯的空间。另外，在文化顶端，法国政府对艺术文化非常重视。何佩芝认为，台湾在这方面嘛有机会开创经济合作。不管在影视方面的一个产业的合作，还有我们的动画也蛮厉害的。我们动画应该有跟一个跨媒体的一个效应来发展，譬如说我们的漫画跟动画的一个结合。那当然呢，台湾因为是以高科技为名，所以台湾也许在未来对于文化艺术的呈现上的科技化这一部分，我想也是我们未来都可以努力来突破的。何佩芝认为，针对艺术文化的交流，通对艺术家甲换驻点来拍拼。像咱国今年开始推动的100亿海外援邦基金计划，嘛是希望让世界看到台湾少年家的创造力。驻法国大使表示，未来除了会继续促进台湾和法国之间科技也有经济贸易的合作，嘛会来透过台湾文化软实力，让世界来了解台湾这个民主国家到底是安怎养成的，和大家做伙交朋友。以上是记者卢尚珠和林晓凯伫咧法国巴黎的采访报道。伫咧台南有一场旧鞋救命募集活动，企业、学校、慈善团体拢来响应。一摆对3月28到30要募集中国的旧鞋旧衫，要送到非洲的昆阿，或者囡仔有鞋挺好穿。这个活动除了实现着资源循环以外，也显示着台湾有国际援助力量。一个搁一个袋啊，内底底毋是粪扫，是台积电募集来的461箱，拢总15000箱的中国鞋啊。这场优点是环保局联合旧鞋救命国际基督关怀协会合办的旧鞋救命活动，期盼特别起鼓，要透过一个40公尺长的彩绘货柜，甲台湾人的爱心送去非洲肯亚，互迄边的囡仔有鞋啊衫啊通穿。听到消息，有一个企业、学校、慈善团体小小响应。从一开始的医疗到最后发现他们会再次感染，所以才给他们鞋子穿，预防感染。然后最后发现说，哇，孩子没有基础教育、卫生教育，所以我们就开始做卫生教育。然后发现说，哇，感染源原来在家里面，所以帮家里铺设地板，让在偏远世界各地的不同的地方来继续使用。所以这个鞋子的价值是蛮大的，它等于是延伸过去。台积电能参与这种活动，蛮正确的思考。环保局是第2档办这项活动，去年募集16栋的鞋啊，29栋衫啊，甲7栋的皮包啊。今年按算会当募集更较济，通减少27公吨的废弃物。环保局嘛强调，要捐鞋啊，就是会当甲这卡枕头啊包起来的，唔通捐铅团。因为非洲迄边有一种号做沙家皂，生点土内会寄生伫咧人的皮肤顶头，希望透过这个活动，让生活困难的囡仔唔免受害。那这个沙藻呢，寄生在我们的脚，它会吸你的血。然后呢，会在脚底呢产卵，所以这样子呢，可能最严重的呢，可能会让这个小朋友致命。所以为什么呢？就救血可以救命的意义在这里。这唔单单是爱心募集，更加是实现资源循环、甲国际救援的行动。活动连续3天，市府嘛呼吁乡亲会当在厝内也可以使使用的旧鞋旧衫，让后一个人好好啊保守来用。记者出台南采访报道。美国有公司结合着这3D 的印技术和这机器手骨起厝方式，就袂使用印的同款，甲伊印出来。甚至有人伫咧工厂先甲这零件做好势，才运来到现场斗起来。起一间厝上济7天就起好势。看落去敢若是普通厝，但是斟酌看数环的条纹，这条纹毋是为着要甲装好水尔尔，是因为这栋厝是3D 的印，一层一层安尼印出来的。This is a 3D printed home made entirely of concrete, and we print layer by layer utilizing a CAD file that we slice, just like your desktop 3D printer. 美国这间新创公司为着要解决欠大房厝价伤贵的问题，想着讲要用3D 的印的技术来起厝，因伫大型的电印机内面灌暗蒙图，再搁加上机械手，就当印出各种无共经过和形的厝。公司的执行长讲，目前美国大约搁需要700万栋厝，才会当提供有够的居住空间。透过机械手这新技术，会当甲建筑流程自动化，互厝会当起甲搁较紧嘛，搁较稳固，对保欠的厝是真有帮助。另外一间公司是甲厝拆做几个部分，分别伫工厂内面先制作好，再搁运去现场来组装。公司甲这种厝叫做无底化的厝。虽然讲这种概念进程都有啊，但是透过搁较好的流程的设计，会当互起厝是变甲搁较有效率。Fading West really came into existence
to help solve that problem using the innovative method of manufacturing homes in a factory and using principles, lean principles that you would find in, let's say, a Toyota car manufacturing plant. 公司的高层讲，伫室内就先甲做好有真侪好处，除了会当伫5天到7天内就起好一栋厝，佫会当避免工地现场因为天气的状况歹，影响到施工的进度。佫较重要的是，这种新建筑工法只会产生3派的废弃物，是传统建筑工法的1/10。其实，当新厝定拢要开几个月甚至几年的时间才会当完工，品质嘛无啥可能拢同款。利用机械手3D 的印这新技术，甲建筑流程变甲佫较好控制，可能都是未来的趋势。公司新闻由派准编译。各位观众朋友，做伙来看明仔载天气。基隆、台北、桃园、新竹对16度到22度。苗栗、台中、彰化、南投、云林对20度到28度。嘉义、台南、高雄、屏东对20度到33度。宜兰、花莲、台东对19度到29度。平湖、金门、马祖对13度到26度。新闻最后，感谢各位观众朋友收看今日新闻，我是嘉豪，明仔暗时7点咱再相会。